忍冬，忍冬，忍冬，你再坚持一会儿，我去找古大夫。再坚持一下。韩冲，什么事儿啊？慌慌张张的。我要找古大夫。找古大夫干什么呀？他在给静怡阿姨治疗呢。有什么事儿啊？我找到了忍冬。你说什么呢你？我找到了忍冬，他因为发高烧昏了过去。我要带古大夫去救他。你不准再提忍冬了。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是他害得静怡阿姨小产，现在古家上下都不能原谅他，老太太最恨他，你还找忍冬？不，忍冬不会那么做的，其中一定有什么误会。而且就是阿姨让我去找忍冬的。你还为他说话？现在老太太一直嚷嚷着要把他送到警察局去，你这么做的话，后果你自己明白。韩冲，这件事情不要跟任何人提起，否则的话你只会害了忍冬，明白吗？是你救了我。你认识我？上次我差点被车撞到，也是你救了我。这是什么地方？我怎么会在这儿？这是我家药铺，我也正想问你，为什么会昏倒在我家药铺外面？我明明在河边的，怎么会在这里？你到底为什么会昏倒在外面？吃这个，不然呢？你娘不做，你舅妈也不肯做，我只会做这个，凑合吃吧。娘，你别跟舅妈怄气了，我可不想吃这个。我哪是在跟她怄气啊？有人嫌我饭菜做的不好吃吗？那我何必那么辛苦，还要让人家嫌呢？哼，对，做的不好就什么都不做，真有志气。要是搬出去啊，就更有志气了。你放心，我明天就找房子搬出去。你最好说到做到。你不吵行不行？不吵行不行？我已经开始找佣人了，如果找到合适的佣人啊，你们俩什么都不干，好了吧？可以了吧？哎，陆瑶，郑定去哪儿了？我看他前面好像出去了吧。他出去了。嗯，这么晚了，郑定会上哪儿去？不行，我去找找。哼，嗯，哎呀，郑定上哪儿去了，害得妈担心死了。娘，我带了个佣人回来做事，以后娘和姑姑再也不用吵架了。Thank you.
来来来，忍冬啊，这里呢是我们家的杂物间啊，没办法，因为啊家里房间不够了，你就凑合凑合，回头把它收拾一下，当成自己房间吧。啊，嗯，谢谢阿姨。那你就收拾收拾吧。啊，嗯，谢谢阿姨。